今次我哋会比较一下两代唔同嘅1:400港龙 A330， 分别系2010年版嘅 Phoenix 出品，同埋2021年版嘅 NG Models 出品。包装方面 ，NG 明显优胜，放胆咁样用港龙嘅标志同埋模型绘图。清楚标明呢架系有香港特区十周年特别标贴嘅涂装，美感同埋设计都有水准。反观上一代嘅 Phoenix 就要刻意咁避免出现港龙嘅元素，所以只系用香港嘅风景相嚟到提示呢架系一架香港嘅 A330 模型。包装嘅保护同上一代嘅其他模型一样，唔及新一代 NG 咁细心。配件方面，两架模型都冇提供任何嘅配件，不分上下。两者嘅机模都算仔细，但系相比之下 ，Phoenix 嘅机压就比真机稍为圆，欠缺咗机压两边嘅直线构造，而 NG 就准确咁样做出两边应有嘅棱角。从上而下望就特别明显。NG 的垂直尾翼和机身的接位部分做得较为精准，反观 Phoenix 的接缝就较为阔了。组装方面，两架模型都算做得精致，没有太大的分别。Phoenix 的 engine 没有做出 Trent 700的扁平底部，只是一个圆满的圆筒。Pylon 的手工和上色较为粗糙。而 NG 的 engine pylon 不单止上色细心，更加如实地做出了扁平的底部，线叶更加做出中通的效果。两架模型的起落架都是 fix 死的， NG 的手工好，但是粗幼反而比不上 Phoenix。 以上一代的水准而言， Phoenix 算精细，但是做工就粗糙了一点。细致方面 ，Phoenix 并冇任何天线同埋 setcom 配件，而 NG 就全部用上独立嘅配件做出。两者嘅 winglets 造型同埋手工都一样咁好。至于两架模型嘅 livery， 港龙嘅标志同埋名同真机都冇分别。Phoenix 仔细到在 L1 舱门更加有 One World 的标志，但是太古的标志和中英文字体就和真机有分别，而 NG 就正确和仔细很多了。烤漆方面，两者所用的红白二色都准确亮丽，令人满意。价值方面，两者的生产年份相差11年，当然是以 NG 的水准和价值较高了。你又有没有这两架模型呢？请留言分享一下。请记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和 Comment。下次再见。